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Kiki。今天我来看我的朋友的摩托越野比赛。这个比赛呢是举办在大三角的巴当伊布这一边。这个地区呢是专门给人家玩 off road 的，就是你会看到它的路很多小山坡啊，很多弯道啊。我呢是第一次看这样子的 Superbike 比赛哦，好期待哦！看一下他们的展现，他们的技术。现在我带你去看今天的比赛是谁。今天是我们的参赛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Zack， 今天来这里参加这个拉力的比赛，所以我参加的是 KTM 主办的这个拉力的比赛。我今天用的就是这一辆390的 Avenger， 所以等下就会用这个下场哦。所以今天的比赛呢，全部都有7个 category， 一个是 CKD 咯，然后 Enduro 咯，还有小孩子，还有 Rally 的。然后小孩子里面的是50cc 以下的咯，然后 CKD 的有分 Open 或者是40岁以上的。所以等下你们可以看到很多人在这里比赛，很多不一样的摩托都会下去比赛。Yes。Please. Di antara Warina dan juga Warina. Ready 啊？紧张历史。紧张吗 ？OK 啦，平时都有来这里全运，所以没有这样紧张。我是怕那个地有一点滑罢了。昨天跟今天早上也下雨。加油，加油 ！Nervous 啊 ！Nervous 啊，berdebar-debar.今天的比赛呢，真的是让我大开眼界啊！第一次体验这样子的 event， 所以希望下次还会举办这样 event， 我会再来参加啦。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按赞跟分享这个影片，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